开饭。今天吃酸菜小笋炒辣椒，还有个盐焗鸡。一会儿再吃。这个是重厨他们家的酸菜小笋，缺货缺了老久，它就只有笋子和芥菜，别的啥都没有，而且没有水。这是他们家的酸菜小笋啊，19.9块3包。它口感的话，微酸微咸，口味吃的比较淡的不用放盐，放点蚝油、生抽、一点点酱油就可以了。酸菜小笋到家无需洗就可以炒，库存不多，先到先得。饭巨香。随便搭配一点五花肉或者是辣椒都可以。太香了。能扒了2碗饭。姐妹们，开饭！今天是我们农家霉豆腐的活动哦。之前的话，22.9块发2瓶，今天下单是18.9块给姐妹们发2瓶。如果姐妹们喜欢吃的口感软一点，收到货2瓶，1瓶放冰箱保鲜不管它，1瓶放常温放上3到5天，开盖子去吃。
吃完之后一定要把盖子拧紧，放到冰箱保鲜室去。这是农家风味，没有任何添加剂、防腐剂，特别下饭。这个瓷坛的话，姐妹们收到货，放了常温阴凉处，放上5天，把坛边密封的那个蜡去掉，坛口加满油就可以了。炒菜那个植物油，猪肝。放软了去吃霉豆腐特别香。红薯尖。
姐妹们开饭，今天我们吃霉豆腐配粥，还有空心菜。姐妹们，今天是我们农家手工霉豆腐的活动啊，每一单优惠4米，这个瓶子装的是平时是22块9，今天是18块9发2瓶，里面1瓶里面有10块，一共是发20块。然后吃坛的这个有麻辣，有微辣，有特辣，微辣和特辣属于香辣口味。吃坛的麻辣是立减了7米。然后你们到家的话，如果瓶子装的收到货就是2瓶嘛，1瓶放到冰箱保鲜不管它，1瓶放到常温放上3到5天，然后我们开盖子去吃，吃完之后把盖子拧紧放回冰箱保鲜室。然后这个吃坛的话，你们收到货放到常温阴凉处放上5天，然后我们开坛把坛边上那一圈密封的蜡去掉，坛口就是坛的这个口啊，坛口加满我们炒菜的植物油就 OK 了，就这么放，开吃。这个霉豆腐是没有任何添加剂、防腐剂的，你们放心吃。像我们夏天比较爱喝粥，配个霉豆腐真的绝子。香。放软的话，霉豆腐它比较入味一些。好，喜欢的姐妹可以看看，拜拜。